正月初一是元旦，过了初二就初三。今天来一群好朋友，做上一锅麻辣鲜。开整！大家好，我是小三轮，今天可厉害了啊！看看，哎呀，今天良驹啊，东北黑河良驹大哥又来了啊！今天花了65买了6斤多的大鸭子啊！今天又来一个粉丝朋友啊，也是骑行摩旅啊，然后今天把这锅啥的给我刷了，今天又干净了啊！完了，非常想吃我的麻辣鲜鲜啊！今天再做一个麻辣啤酒鸭啊，让他尝尝，直接开整。哎呀，麻辣啤酒鸭呀，6斤多。咱们先调一个伦氏秘制酱料啊，哎，这家先放一勺豆瓣酱啊，今天肉多啊，多放点儿，这家的酱香浓郁。今天买了一大瓶的黄豆酱，黄豆酱放2大勺，哇，这家香啊！哎，海南山椒酱，这个放1大勺吧。呀，这叫老辣乎的麻辣鲜香的。这个再放点蚝油，哎呀，提鲜的啊！哎。这家的芝麻酱还没放过呢啊！今天放点尝尝啥味的，这家应该香啊！小沫芝麻酱，哎，这回再放点法国白兰地，稀释稀释，这家秘制酱料啊，去腥增香。最后再来点这个小沫香油，哎，你看看，这一下小味挠一下就上来了，看看。哇，搅拌均匀，你看这家秘制酱料做好了啊！先请出我的宝锅，哇，盖盖儿，看看这家干净了，直接大火，直接倒油，哇，多倒点儿，哎呀，香啊！划一下锅，看看，这又恢复了往日的风采呀！哎呀呀，哎呀，大鸭子太多了！哎，直接炒啊，干炒，把这个鸭油都炒出来，这家太香了呀，绝了！哇，看看这家大鸭子太大了。这回就噔噔的了，哇！这大鸭腿看看，哎呀，就是大块吃赶劲啊！这回把姜蒜小米辣，哎，下里面，这回再接着炒，哎，必须把这个鸭子炒的焦香酥脆的，这太好吃了。哇！这回再把伦氏秘制酱料，哇，这一倒，绝了！哎，这回再炒，这小味儿，拿一下就上了，哇，色香味俱全呢。直接倒2罐啤酒，哇，哎呀，这2罐正好，这一大锅今天又抄上了啊！看看，没过来鸭子就行啊，今天要浓香四溢的啊，要把这个酱料都炖在这个鸭肉里面，哎，行了，直接焖个788秒，老厉害！看看，东北良驹大哥又来了啊！又来了！哎呀，今天又做好吃的了。今天做啥？东北菜啊，常吃的尖椒干豆腐。这家好啊，下酒下菜，下饭神器。你做啥呀？麻辣啤酒鸭嘛 ，OK 啊，这家太厉害了。吃多少人？看看今天这个废弃大别墅啊，又来了一位摩友啊，汽友。看看这摩托车，这是他这个比那个良驹那个马力小点，我看大帐篷的。
这是从哪过来的？安徽，从安徽过来的，老家安徽的。这也是我粉丝啊，一直看我粉丝，绝对的粉丝啊，看我视频的。这个中粉铁粉。然后想吃我这麻辣鲜香了，今天做一个麻辣啤酒油啊，随便吃，6斤随便团购啊。也是拍视频呗啊，也是穷游拍视频呗，也是在这个西瓜抖音上啊。这个是的，号叫什么？阿七，大家认识一下。阿七，记录的记，阿就是阿房宫的阿，对，七是哪个七？就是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7，大写那个七啊，就是一个9、7、7 49秒，那个七，记就是记录的记。对，大家多多支持一下，关注一下阿七记，老厉害了，这也是铁粉啊，一直追随我的脚步，好像从西藏那边就开始追，是吧？很早。反正我看过那评论。用心一点点想我，可以不再是当年的歌，不再与清风对酒当歌。我别了江湖，我变成传说，曾经的美梦被现实撕破。我是那样深深地爱着你，爱你我才更爱这绿色的距离。我是那样深深地爱着你，爱你我才更爱这绿色的距离。香了，哇！尝尝大伙熟没熟？哇，看看，这家老香了啊！嚯，辣乎了，8分熟。这回再把土豆、萝卜直接倒了，哇！今天可抄上来，大块赶劲的。哇，看看，这家伙太香了，流口水啊！你看你今天炒这个挺亮啊，挺好。今天喝哪个酒啊？啤酒。今日 XO， 哇 ，XO， 富裕老窖啊，这是东北好酒。杨梅酒还有呢，完了还有杜康，想喝哪个还有啤的，全部都有。冰镇啤酒，想喝哪个喝哪个，想喝哪个倒啊。我先喝那个富裕老窖，东北好酒。今天是5酒合一，我来半缸那个。你也喝这个呀？这52度的啊，高，我给涨个半缸。行，一会儿再喝点杨梅酒好。你喝哪个？我喝啤酒吧。你喝啤的，来，你兑点这个。对这个。你喝不是你喝一点，你喝那个杨梅酒都有40度，杨梅酒好喝。我没有杯子呀。不是，你就到这里没事。这让我吃饭都不用碗。来，就这。哎呀，倒错了。这家一紧张倒错了，我得倒我绝里。我有啊，我这还有。咦，这家老香了。杨梅，先喝一杯这个。杨梅酒好喝，但是你看着好喝吧，你别喝多了，它也上跑40度的。你看，哇，这大腿儿。来，先给他。这家伙可你们这还有一个大腿呢，来，这是小腿跟揪有嚼头。哎呀，我弄个大牙齿，这家大块干净的。我呀，这怎么刮点皮？刮点皮子还在上面。你地都给我扫了，怎么这个？昨天这个易拉罐包。这个味道怎么样？可以，老厉害，麻辣鲜香。呵，烂乎了吧？啊，先踹子一个，来，踹子一个，我厉害，又来蹭3轮来了。今天调是蹭吃的还是蹭粉吗？不知道，反正是来蹭来了。
啊，这冰镇的呢，哎呀，绝了！哎呀，不错不错。今天辣火一说要下，面糊去，可别烂糊，嚯，否则烂糊就成泥。可以，完美，刚好。对，哎呀，太好了，这土豆面而不散，对，它还是块儿的。跟三轮的第8次，偶遇8次三轮的。这几天有点凉，海南凉了喝点白加啤，暖和暖和。家这睡得还香啊，知道吧？喝点小酒怡情啊。还行啊。喝好酒，睡好觉。今天这炒这个挺好啊，这不挺这样吃的？今天好，下饭这样吃色儿也好，那个营养丰富。生熟程度。色香味俱全。房子板啊，那个都透风。这透风。还好，咱那个有其他房间好一点。你那个大房间是？大房间的玻璃去了门没有？玻璃都让我上上，让我安上了，就落几块那屋。对。起码南头第一个屋嘛，最大那屋。哎呀，太烂了！喝一个。来，可以。来，要瞅这天，明天早上我就走，上午就走，这干啥？天气还算好。哎呀，这土豆太绝了！这吸满了这个浓郁的汤汁，这土豆入味了，真的是入味。哇，还有面儿。给我纸啊，这个拽。哎呀，绝了！吃点萝卜不？这个就不行了。嘎嘣，这解腻醒酒的。他们对，啊，注意令，我吃这个萝卜。这比那个凉菜都下酒。哎，喝一个，来一个。你们慢点，你家50度呢。这个也好，这叫这个对，富裕老窖。就1块，你看这6斤多肉，你看一下会儿没了，咱仨吃的挺好。你看这都是肉，这都是肉，你快长吧，你别给我长，都是肉。你随便。你爱吃干不？你不爱吃肝吗？哎，给我捞对，哎呀，两那个。这大肝，这鸭肝你多补补，多吃内脏好。像我们都喜欢吃我这个捞那个鸡胃啊，鸡胗那个玩意儿。不是，你是鸡胗，鸡胗不是那个鹅胗。鸭胗，鸭子。鸭胗，好，先够，这个够。要不没了。他这玩意儿叫什么玩意儿？叫绝吧？尊嘛，就尊了，这是尊是绝，绝也行，绝。应该是绝吧？这应该是绝。尊现在尊是那种三足啊，还这也是三足。尊是4方块的，对啊跟那个鼎似的，啊，就是小鼎似的。这个是绝，绝。春秋战国时期的，得有将近4000年了。曹操当年用的这是，底下有刻款，有落章。看这个是那个说曹操到的，说曹操就到，最快的。哇，今天这味道太好了，好吧你？吃着就没啥腥味儿，是吧？咱也不用焯什么，非常好，咱这有啤酒。你这6酱合一都已经把它盖住了，把肉进去了，你知道吗？去腥宁香了，再加上我的 XO， 是吧？绝了！这个我吃不了，又给我，来，我吃不到。喝一个。我不看你，哎呀我，
我吃哥，的，这家绝了。你看我喜欢做，也喜欢吃，但吃真的吃。哎呀，绝了！